带上你的爱呀去新疆，不多不少。我们现在去菜地里面去摘菜，摘那个西红柿跟辣子，现摘。辣子都红了，加点红的绿，红绿搭配。小爱红的菜我们就准备好了，现在加这些调料，就加少许盐，再加点糖，味极鲜，全倒进去吧，没多少了。煮得很成功啊，你看这米花好大，现在我们就把它盛出来。